现在到达厦门的北站了，去找个地方吃个饭。今天折腾一天，饭都没吃。现在到达宁德 4S 店的售后修理厂了，我是坐着拖车一块过来的。我过来之后就想着和修理厂的师傅沟通一下，看能不能让给我修快一点。还有就是我在这边找个房子，一边在这等，还是我直接坐车回东莞。这是我现在有点纠结了。刚才和这个师傅也沟通完了，最快也得半个月，估计半个月都修不好，所以我就买了个高铁票，准备回东莞。我现在叫了个网约车，直接去高铁站。现在离发车也不到1个小时了，所以我得赶紧往过赶。今天没有从宁德直达东莞的车了，我还得到厦门倒一下车。现在开始上车了，我是2号车厢，还得往那头走一下。这一趟厦门北站还是终点站，经过2个小时10分钟，终于到达厦门北站了。去找个地方吃个饭，今天折腾一天，饭都没吃。厦门欢迎你！我之前拉货来过厦门2次，这个高铁站还是有点大的，找了好大一会儿才看见有卖饭的。这边有这个潼关肉夹馍，还有凉皮儿，各来1份。可能我对这不熟，也没找到卖别的东西的。现在吃饱喝足了，我找了一个地方可以晚上休息，因为我的票是买的明天早上6点半的。这个地方是厦门的北站。从那一块上去就到候车厅了。我现在待这个地方人很少，也很安静，这个地方也挺凉快。还有就是我在这个台子上，所以应该也不会太吵。我知道吹过的牛逼也会随青春一笑了之，让我困在城市里纪念你，让我再尝一口秋天。我昨天晚上等的那个地方不对，是从厦门站到东莞南的，不过时间能赶得上。现在是早上的5点58，发车是6点半。幸亏我早上5点就起来了，刷身份证要进站的时候进不去，才发现走错站了。一片最美的那一句，你回家。